造型呢，可以说是非常的完美，而且也非常的夸张，就好像《完美娇妻》里面的造型，80年代，然后非常紧身的载曲。其实大家可能还不知道，我今天装了一个人工的屁股，所以我看起来前凸后翘，刚好符合了那个年代对于女性的标准。老公住美国，我就住美国，对。那你之后工作重心会在台湾吗？其实目前就是如果台北有工作，那我就会回来。转换当为人妻之后啊，就是你妆容有什么改变？妆容啊，我觉得当然比较倾向就是以突出轮廓为主，然后以看起来很喜悦跟开心为主。因为两个人天天在一起，以后还要见面很多次，所以我希望自己都是以一种看起来很开心的脸，在跟大家 say hello。因为我们也还在适应新婚生活当中，对，然后一切都还很顺利，一切都很顺利。情人节怎么过的？有情人节啊，就是跟一般情侣差不多啊，吃吃喝喝啊，然后浪漫一下这样子。完美娇妻的条件其实，应该不是我觉得，应该是我先生觉得。我觉得我只要做我自己就好了。那这不只是一个完美娇妻的标准，同时也是我们一起决定结婚的一个标准。因为所谓的完美娇妻是没有标准的。因为每个人心目中的标准不一样，那我觉得只要他做好他自己，我做好我自己，其实这样子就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婚姻和谐的一个很好必要的一个过程。对，老公有没有最满意哪一点？就是他有没有称赞你的优点？常常称赞很多点呢。对啊，因为我觉得即使有一个优点，他并不是十全十美，可是经常的称赞，他还是会成为十全十美，因为只要在他眼中是十全十美的就可以了。除了代言呢，接下来还会有什么样的工作？大部分都是走这个方向。对。两个人工作那么忙啊，这样子会不会常常分开啊？会啊，因为目前我们模式的确是这个样子。那平常都要怎么维系两个人的关系？因为心中的信任度够，然后我们对彼此的生活的细节也都很了解，所以我并不觉得这会是一个问题。最近就是王丽雅有传出就是婚变的消息啊，那你对于这一点他的这件事情，其实我觉得他是个大人，他有足够的智慧去做一个判断。那不论他做出什么样的决定，身为师姐我都支持他。其实只要是人在感情上面都会有各种状况的发生，那我觉得每个人有每个人的功课，我们就是把我们自己的功课做好。那朋友我们就是用一种关心，给他很多爱，给他很多爱，给他很多帮忙，这也就是我们能做的。